喂，如果你有梦想，请把它坚持下去。你说大的城市会有更大的机会，你需要更多能够发现自己的机会。你说不想因为贫穷才掉下一滴泪，你想保护你的家人做他们的锦衣卫，所以你起早贪黑抢着帮领导干杯。你说你早就已经受够这种行讨前辈，但是命运无转机，责任又步步在紧逼，甚至有那么一刻想对心脏扣下这扳机。不知有多少个夜，囚禁的猎把烟头狠心的灭，他们在欢呼雀跃，你却在黑暗无边界。我也只是这构图中的一个平凡小角色，但我就为个爽又不为得个奖，像豆芽常讲的。你总说你做了，但是否真的为梦想真的努力过呢？你总说你老了，但是否真的有曾经为之疯狂过呢？